醒您，这种手机、平板真的要注意。高雄凤山有一间手机维修行，当时客人的平板送来店里要维修，结果店员还没有开始正式拆解前，就发现摸起来烫烫的，温度异常升高，而下一秒平板爆炸起火。手机行员工将平板充电准备维修，用手摸了几下，觉得温度异常升高，下一秒突然爆炸起火。整台平板炸开，内部已经被烧得焦黑。高雄凤山这间通讯行收到客人这台待修平板，结果疑似因为电池膨胀引发爆炸。惊人火光的画面也让业者呼吁，电池一旦膨胀就得赶紧更换。时间越来越久，就会造成现在这个状况。那现在这种状况的时候已经很危险，它是因为上面没有东西去压它。如果它是有东西在上面的话，这台要烧掉的几率其实也是非常大。手机维修同行则表示，从业10年来，这种状况也遇过3次，更拿出制台店里待修的手机，说像这样已经外壳出现了缝隙，就绝对不能拖。如果说它放电池的地方如果是在这边，它的温度明显高于其他部位的话，那也要请我们赶快做一个检测。平时保护电池的方法，除了避免在高温高湿环境下使用，不要边充电边使用，也不要充电充整晚，这些使用情境都可能让电池加速毁损。而这一回电池爆炸，冒出了火光，画面惊险，幸好没有酿成更严重的意外。记者吕昭燕高雄报道。